你这也笑得出来啊！你小心啊！嗯。哎，哎，快点！ 这儿有一家啊！哎，你去问问多少钱。哦，你们行吗？哎呦，没事没事。你们要的最便宜的也就这个，给你们算。 30块钱一天吧。哦，好。这个呢，挨着厕所和水房，有点味儿，有点潮，都没人愿意住。妹子，你听我说，你们再加个20块钱，住到个二楼，舒舒服服的，多好啊！没事儿，我们住不了几天，这个挺好的，对吧？嗯，啊，那行吧，那。 就这个吧，嗯，那我就把行李拿进来，啊，行。哎呦，哎哎哎，这，你这也笑得出来啊？哎呀！ 怎么这么多吃的呀？哎呀，看着都很好吃啊！哎，好，哎，您记住，拿好啊！哎，哎，要吃个煎饼吗？啊，吃煎饼。吃这个，哎，多少钱一个人？5块钱一个。那么贵？不贵不贵，都是这一家。想吃这个？拿两个吧，拿两个吧。哎，好，稍微等一下啊。 哎，没事，等一下。来，给，好，谢谢。哎呀，鸡蛋啊，这个是。哎，大姐，这个菜能多放点吗？可以。多放菜不要钱哈。不要。还有一个啊。你先吃。哎呀，你先吃，快吃。 好吃不？好吃啊！吃吃吃！给你吃吧。